你的冷酷零下八度，但哥爱你的心十分坚固。来，干杯！吃了哥的猪尾巴，从此之后你就是我的小傻瓜。你能放过我行不行？你是钢铁城的，竟然是水泥工的心呐！我这么大一条白花花的五花肉摆你面前，都没有办法动了你的心吗？我吃的有那么多吗？你当我是猪吗？出来钱！然后贝贝，你不是普通的家猪，你是我的滋养上明珠。那我哭，我的关你什么事？谁欺负你哥哥说？他若说你翅膀，我定回他天堂。Baby， 外面的人只想把你 diss， 只有哥想把你 kiss。有没有良心啊，朱大嘴？我没有良心，我只有一颗爱你的真心。你若走投无路，来哥的怀里42度。42度，你发烧了吧？喜欢泼水是吧？只要咱俩把婚结，天天我陪你过泼水节。只要思想不滑坡，咱俩迟早生一窝。我是猪吗？我生一窝？就算你是猪，你也是我的梦中情猪。正所谓花花世界迷人眼，我就喜欢你这里。来，吃了哥的卤猪鼻，咱俩从此不分离。能走开？三年风雨三年晴，在哥身边行不行嘛？我扛得起300斤的老母猪，我却扛不住在夜里想你想到哭。你非得缠着我吗？你愿意行不行？不行，我爱你已经超过2分钟了，无法撤回了。你滚了，朱大全！朱大全，哎呀，学友都是稳了才没的，我连稳都没稳，你就要没了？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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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跟你讲，一山不能容二虎，除非一公和一母。可以，来 ，baby， 我告诉你，没有不透风的墙，只有我孤单的床。吃了我的朱大全，就要跟我，就要娘。恋爱不问岁数，别问哥几岁，哥爱你爱到心碎。你想清楚了 ，baby， 一寸光阴一寸金，寸金难买哥寸金。朱姓可以下酒，朱大全最近有什么有男人喂狗吗？我不许你说你自己是狗，情不知所起。我爱上你就死看到底。好，这么热的天，我热脸贴上你冷屁股，也算是降温了。你的冷酷零下八度，但哥爱你的心十分坚固。来。吃了哥的猪尾巴，从此之后你就是我的小傻瓜。你能放过我行不行？你是钢铁城的，竟然是水泥工的心呐！我这么大一条白花花的五花肉摆你面前，都没有办法动了你的心吗？我吃的有那么多吗？你当我是猪吗？出来钱！然后贝贝，你不是普通的家猪，你是我的滋养上明珠，我俩荤素搭配，天生一对，男才女貌，才能配虎爸爸，你不考虑一下吗？我不考虑。No baby， 我的被子太轻，压不住想你的心，我只想要一个甜甜的恋爱而已。不甜的话，收收的。